常的有节奏感，跟着我们的音乐一起释放。把这样的一个喜气跟福气带给今天所有现场来到我们彰滨工业区欣赏烟火的朋友们，祝福大家好运连连啊！100分的生活。在这40分钟总长度的我们烟火表演当中呢，我们彰化县政府的设计团队非常的用心，分表演都精彩，分都不遗漏哦。不管是花的造型也好，棉花造型也好，牡丹造型也好，爱心的造型也好，甚至柳树的造型也好哦，每一个都是色彩缤纷。随着音乐的节奏，你会发现到烟火释放的速度，以及它的花纹，以及包含它挑选的样式，都是不一样的。注意到下方的烟火，不同的层次，不同的色彩。中华民国100年生日快乐！
中华民国，同样在10月10号生日的朋友们，都祝福大家今天、明天、往后的每一天都可以幸运100%。那么在今天。